所以呢，佛陀时代这些的出家圣僧，他们都自己管理好自己，所以根本就不需要一个什么人来特别啊去纠察，是你这样对，你这样不对，根本都没有。所以这个就是最高的管理学，无为而治了。所以这个就是佛陀啊当时的啊这个弘法跟出家人的一个生活。所以这些就是我们的一个模范啊。所以我们知道佛陀的是慈悲啊，佛陀的重点是在教导众生，让大家了解真正的佛法，让大家懂得去修行，然后每个人都能够成佛。所以佛法经告诉我们，佛陀来世间成佛的因缘就是为了度众生都成佛，所以呢，为了这一点事情，所以他才在这世间呢讲经说法，所以其他的不是他的重点。所以佛陀就是要不断的说法开示我们，让我们众生呢然后去迷啊显证啊，能够成就佛道。所以佛陀不是控制众生，因为众生平等，每个人都当成佛哦。所以真正的佛法绝对没有所谓的控制跟占有一切的人事物啊。所以学佛，佛法是什么？佛门是普门。什么是普门？一个门要建多大才叫做普门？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无一点？所以我们讲普门品，那个门到底多大？普门是多大？普门就是无门嘛，没有门才是进虚空骗法性。你有一个门，请问你要开多大？边在哪里？所以佛法讲，佛法是什么？无量无边啊。所以普门就是无门。如果你把它画一个门，这个门有门就有大小，就有曲线。因为无门，所以才是普门。所以我们就了解佛他的法，就叫做普门大开。所以我们学佛了，千万不要自设一个什么门槛，或者是什么一个门户。你有门户，你就有局限，有就有限，无的话就是无限。所以佛陀佛法绝对没有要控制一切的人事物的念头。所以这是我们所必须要明白更要去学习的。而且呢，老和尚告诉我们，有形式的组织呢，如果呢被心念不正的人，或者是他自己还有我执跟迷失的贪嗔痴的念头的人，那么很容易的就被人家所利用了。所以有组织就变成了有这个所谓的困扰。所以呢，老和尚说还是没有组织的好。所以呢，人人都平等，没有所谓的大小尊卑之分了。所以这样子才能够大家彼此能够和和跟亲近哦。就像我们读书会一样啊，我们读书会这几年来啊，啊所做所行的方式跟方法，刚好都符合老和尚啊在书上所说的、所开示的相同。第一个啊，当然了，我们也没有道场，这个道场本来就是佛门、普门大家的啊，不是我们的啊，我们只是呢很荣幸这个住持很慈悲哈、他没有预设立场。比如说你们是南传，我们是北传啊，你们不跟我们相同，我们不让你在这边来这边放生做读书会。是因为他没有这样子，所以我们刚好在这边借由这个地方作为我们的一个读书会的现场。所以我们第一，我们没有到场；第二，我们也没有组织，大家都是平等，你愿意来你就来，你谁都是一样，没有什么长什么，没有，你自动自发，你愿意做你就做，你不愿意做也没有人叫你。所以你大家都是自动自发的，欢欢喜喜的，对不对？个人凭自己的发心，愿意做你就多做，不愿意做也没关系，没有人会指责你，没有一个纠察师，师傅也不会说啊，洪师兄那个地上的为什么不去找啊，那个怎么样你怎么不去做，没有。所以因为我们没有组织，所以呢大家呢都是什么共同的，就是为了佛法来学习来熏修啊，彼此呢真的觉得放生啊，能够这个给众生得到受命，得到自在，所以我们愿意来放生。然后呢有读书会，大家呢依照这个啊一些法师啊的开示的书籍，佛法的教导，我们共同在这边呢大家来研究来探讨。所以呢
十年来寻求佛法，懂得这些方式之后，那我们自己也懂得断恶修善，然后重点是呢，听闻的佛法是要自己去净化身心的，所以我们呢，改正自己，把自己行为做好，才能够作为一个什么好的榜样。好，就像悟性老师所说的，我们呢都必须要，你要行菩萨道之前，先把自己从凡夫变成圣者。哦，不要呢，只是一味的好高骛远哦，觉得呢啊治疗和阿罗汉不好，这个是啊只知道自己解脱，不知道花心度众生，所以呢觉得菩萨比较高。但是问题，你连阿罗汉都不到，你怎么当菩萨？所以你要去帮助别人以前，一定要先从自己做起。所以呢，你要去度别人，但是你的烦恼比别人还重。就像法师所讲的，你要去用智慧慈悲去教导别人，结果听了人家的一大堆的烦恼，哇，听了他的烦恼比你的烦恼更多更严重，你又没办法消化，结果他的烦恼变成你的困扰，那你怎么样去度服他，降服他？所以度众菩萨一定要能够照见五蕴皆空啊。如果你是凡夫的话，你五蕴能够空吗？能够空得了，那你真的就是菩萨；空不了，你还是一个凡夫，一个泥菩萨而已。所以这一点先后次序，我觉得大家必须要真的了解清楚，自己有东西才能够给别人，没有的话还是给不了，宁可呢还是按部就班的一步一脚印可能会比较好。那因为这三本书啊，我们到今天都一个圆满啊，那下个礼拜啊，当然没有另外一本书，新的从念佛成佛的一个书籍哈，啊，当然因为大家连续读了老和尚的书籍两三年了哈，那大家也听闻了很多佛法，我也不知道大家到底听闻多少，了解多少，以及吸收多少，所以我希望利用一两个礼拜的时间呢，让大家来分享你们的这几年的学佛心得，或者是你们对佛法上有哪些疑问的，有哪些不清楚的，还没办法明融会贯通的地方，我希望你们有因缘的话，你们自己的啊思考一下，你哪里不懂的啊，然后呢，希望利用一两个礼拜的时间，大家呢啊提出来啊，就你不懂的啊这些佛法疑问能够提出来，那我就我所知的来跟大家做一个解答，让大家有吸收有消化之后，我们再继续下一个书的一个开始，否则大家听了那么多都是无菩萨法，所以呢真的是不知道学什么了，那真的就是很辛苦，所以我也希望听听大家的你们对佛法认识当中到底有哪些是啊还不够了解的，不够圆融的，我希望就我的力量能够帮助你们，所以这样子的话才是真正的比较实际的，或者一味的一直读一直读，但是没办法消化，这一点就真的是很可惜哦。所以我们说这一点，希望大家啊回去之后想一想自己不懂的地方，想要问的啊，可以下个礼拜，那我们大家共同来啊去研究哦。所以